不少中国的城市居民啊，都在抱怨看病太难。如果说看病难的话，那么农村地区的民众看病就更难了。在中国和世界其他发展中地区，农村都面临缺医少药的困境。不过这并不是只有中国才有的问题，美国同样也是农村看病难。记者徐崇伟最近到田纳西州的诺克斯威尔，一个只有18万人的小镇，了解当地医生短缺的情况。汤姆金刚到美国时不过是个14岁的少年。When I left Korea, I hated United States. I just don't like. 我从南韩来美，一开始我很讨厌美国，我就是不喜欢，不是针对它的社会文化，只是有语言障碍。You can buy it on Amazon.com. 汤姆最终学会一口流利的英文，并在美国当医生。过去32年来，金医生一直待在田纳西州诺克斯维尔，一个有18万人口的城市开诊所。一个星期一次，金医生会开车前往距离诺克斯维尔1个小时车程外的矿区义诊，在那里，医生是平时很罕见的人物。I'm going to ask you if you study medicine and become a doctor, would you go over there? 我想问你，如果你学医，毕业后你会去农村地区当医生吗？没有福利，你可能会这样做。但如果你有孩子的话，你还得考虑到让孩子上一个像样的学校。由于生活条件差，美国农村向来面临医生短缺的问题。Some of the counties in this area of Appalachia. 我们这里有些县是全美国最贫困和最缺乏医药的农村。林肯纪念大学骨科医学院坐落在距离诺克斯维尔45英里外的哈罗盖特。雷斯托尔斯是该医学院的院长。这个医学院积极招生本地学生，并要求学生在当地的诊所做2年义务医疗服务。And then if we can provide training for them in this area. 如果我们为本地学生提供培训机会，有数字显示更多的毕业生会选择留在这里开业。3年级医学生托马斯来自加利福尼亚州。在这里你能看到很多事情。当一名医学生，你看到那些买不起药的民众，他们买不起食物，也买不起暖气，这些我们认为理所当然的东西。4年级的大卫是个土生土长的本地人，他的出生地距离学校不到5英里。许多人会被生病搞到破产，如果有改革方案可以降低医疗成本，让没有保险的人负担得起，我认为这将会是一个伟大的解决方案。一个星期有3天，大卫会来到戴尔医生的诊所做义诊。82岁的戴尔医生在当地开业已经52年，他是当地少数几个家庭内科医生。我从早上7点开始工作，一直到下午2点。我们不吃午饭，一直工作，30到35个病人，几乎每天都是。我现在已经到该慢下来的地步。我以前一天要看65个病人。美国医生短缺问题中最严重的一环，就是绝大多数的医学院毕业生不愿意选择做家庭医生。We produce a lot of physicians every year, but everybody. 我们每年培养了许多医生，但是他们都饱和在各大城市里，而且都是专科医生。3年级的维多利亚主修外科，长时间的工作小时和工资过低，让他从来没考虑过选择当家庭医生。家庭医生在一天里要看20到60名病人，这是一个庞大的数字。你不可能在这短短的时间里满足每一个病人的需求和应得的照料。你投入你所有的时间，花上大笔的金钱在你的教育上，从长远来看，你的回收无法支付贷款，并让你有个舒适的生活。托马斯表示，在美国读医学院是个重大的经济负担。我同学每年要付$40,000学费，光是4年的学费就要16万。在美国，平均一个医学生的债务是$20,000，因此，如果你是一个年轻的医生，比较一个年薪15万和一个年薪35万的工作，你有那样多的债务，往往学生会朝着更高回收的那条路走。不管我们一直试图去平衡家庭医生和专科医生间的支付标准，
有时这种差异可以从$150,000到$1,000,000一年，因此这种差异可以是4、5、6倍。而随着婴儿潮一代的老化和美国去年通过的新健保改革法案，家庭医生短缺将不仅是一个农村问题，更是全美各地都必须面对的挑战。美国人口的增长速度已经超越我们生产医生的速度。随着医疗改革，将会有3500万以上的民众新加入医疗保险制度，这是一个巨大的数字。近年来，当地政府大批引入外籍医生到偏远地方执业。金医生认为，这并不是一个长远之计，唯一的解决办法就是积极培养地方人才。You have to take care of where you at. 你必须在地方打起根基，本地化，必须培养本地医生。戴尔医生担心，在他退休后，他的4000名病患将会无从去处。他将会很高兴地知道，大卫已经决定在毕业后留在家乡为乡亲父老们服务。老实跟你说，很多人不喜欢到农村地区来，他们更喜欢到城市和郊区。作为本地人，这更加深当初我选择医学的信念，原因是我能回到家乡，为我相识多年、我爱的家乡人做出贡献。有数据显示，到2020年，美国将会短缺200,000名以上的医生，绝大多数都是家庭医生。美国文化统记者徐崇伟，田纳西州的采访报道。